弟兄姐妹平安，我是黄其锋牧师。在今天与你共勉的时间里，我要分享信息的题目是新信徒的教会生活第一讲。在上一次的分享中，我们学习基督徒与敬礼，今天我们要从使徒行传的记载学习新信徒的教会生活。经文出自使徒行传第二章42到47节，圣经说，那一天门徒约添了3000人，都恒心遵守使徒的教训，彼此交接拨饼祈祷，众人都惧怕。使徒又行了许多奇事神迹，信的人都在一处，房屋公用，并且卖了田产家业，照个人所需用的分给个人。他们天天同心合意，恒切地在店里且在家中拨饼，存着欢喜诚实的心用饭，赞美神，得众民的喜爱。主将得救的人天天加给他们。弟兄姐妹，从以上的经文，我们看到早期教会的信徒生活有两个方面，一个是在属灵上，一个是在日常生活上。我们先看至属灵上的经文42节，把新信徒的生活归纳为四方面。第一，他们都恒心遵守使徒的教训。英文圣经 New American Standard Bible 的翻译是 They were continually devoting themselves to the apostles' teaching。 这句话很简单，却让我们有所看见。第一，信徒遵守，这遵守不是你说什么我就做什么，或你如此强烈要求我非做不可，都不是。遵守在希腊文所表达的是对神的敬畏、渴慕和全然归于，是一心一意的忠诚，是认真的全部的奉献和投注，不敢违背。这是当时信徒渴慕神话语的情形。第二，使徒的教训。使徒的教训是关于耶稣基督的身份和他所教导的真理和他所行的神迹，所以使徒的教训都集中在耶稣基督的上面，是关于他的预言、他的降生、是他的受苦、是他的受死、是他的埋葬、是他的复活、是他的升天、是他在父神的右边为信徒祷告、是他为信徒预备住处、是他要再回来、是他要施行审判、是他要建立国度、是他要做王直到永远。第三，信徒恒心遵守。恒心遵守在希腊文有三部分，就是日切的、稳重的、持续的。所以恒心遵守说明信徒对神话语之渴慕，不是一时火炙或三分钟制度，乃是认定他，持之以恒，紧紧地跟随，不离不弃。第四，使徒的教训。这里我要着重使徒的三个字。你问为什么要强调使徒的呢？回答，因为这些使徒亲身经历耶稣，他们亲耳听耶稣讲道，亲手握着耶稣，亲眼看见耶稣行神迹，亲自蒙耶稣的差遣，亲自经历耶稣的能力。从施洗约翰起，直到耶稣在橄榄山升天，他们是目击者，是见证人。他们关于耶稣基督的教训是第一手资料，是正确的，是全面的，是可信可靠的，是圣灵所同证的。想一想，当一个使徒在讲论耶稣的时候，其余11个门徒都在听，耶稣的母亲玛利亚与其他妇女们在听，若有任何差错，会立刻被指出来，被纠正。所以使徒的教训变得非常重要，直到21世纪的今天，我们的信仰仍然非常严谨地建立在使徒的教训上。若有人企图提倡自己的教义，就被查出，被拒绝。像耶稣称赞以弗所的教会说，
你也曾试验那自称是使徒却不是使徒的，看出他们是假的来。弟兄姐妹，从以上的分享，我们看见早期的教会有教导的使徒，也有恒心学习的信徒，他们有被圣灵充满的使徒，也有被圣灵充满的信徒，他们是一个教学相长的教会。信徒没有说，神啊，我每天都要有新的能力，我每天要看见新的神迹，我每天要说新的方言，没有。圣经说，他们存敬畏的心，都恒心遵守使徒的教训。今天任何人，你一旦成了基督徒，就要找一个教导圣经的教会，你要恒心领受神借牧师的教导，你每一次来聚会要带圣经来，要带笔记本来，要带一颗温柔的心来，带一个敞开的心来，带一个谦卑的心来，带一个饥渴慕义的心来。在聚会还没有开始之前，你要预备自己的心，要为讲员祷告，为自己祷告，求主给我们有聆听的耳朵，有受教的心，有遵行神旨意的心智。如雅各书一章二十一节所说，你们要脱去一切的污秽和盈余的邪恶，存温柔的心领受那所栽种的道，就是能救你们灵魂的道。你来了不但要听，还要做笔记，写下你的感想，你不但要渴慕，还要应用。另外，你进教会的时候要把手机关掉，不要迟到又早退，聚会的时候不要滑手机，不要睡觉，不要与人说话。你要相信，听讲解圣经讲道就是听神向你说话。你若存这样的心态听到，回家的时候必满载而归。今天有些教会不是这样，他们把圣经放在一边，他们没有看重使徒的教训，他们把圣经当作配角，他们把信息排在最后，他们不要听牧师讲道，他们要求牧师把信息讲得短一些，再短一些，越短越好。有的人还说，我们怎么知道牧师的教导是正确的呢？牧师哪来的权柄教导我们呢？他们要自己讨论问题，他们要分享自己的经验，他们要讲出心中的怀疑、猜测和想法。尤其从疫情以来，很多人说我们不必去教会，只要上网听听就够了，这样他们不属于任何一个教会，不需要到神的殿去，不需要手撑餐纪念主，不需要奉献，不需要服侍，不需要与其他信徒有交通，他们不要为福音事工开会，不要传福音拯救灵魂引人归主。今天也有牧师不叫会众翻开圣经，不叫会众朗读圣经，或读了圣经没有讲解，或读了圣经就评论圣经，谬讲真理，歪曲真理，误导神的百姓。这样做不是领受圣经的教训，这样不是效法早期的教会，早期的教会不是这样，他们越发热心爱慕神的话，殷勤学习圣经。像比利亚的信徒，使徒行传十七章十一节说，这地方的人咸于帖撒罗尼迦的人，甘心领受至道，天天查考圣经，要晓得至道是与不是。是的，早期教会把学习圣经看为最重要，他们也要知道圣经是怎么样说的。今天还有人去教会是要听新奇的东西，他们要听最近的、最新的、最兴奋的，他们要听从来没有听过的。但正是真理的人知道，如果是新的就不是真理，因为真理不会是新的。弟兄姐妹，我们不需要新东西，我们需要的是回到神的话语当中去。
牧师的首要任务是教导圣经，与信徒一起查考圣经。第二，圣经说早期教会的信徒恒心的彼此交接。交接在希腊文是 koinonia， 这个字不是很容易翻译，因为它有众多的意思。它可以被翻译成为建立伙伴关系，或彼此坦诚交通，或彼此分享喜乐，彼此分担忧愁。早期教会的信徒学了使徒的教训，就应用在生活上。学习使徒的教训帮助他们与神建立关系，彼此交接帮助他们与其他的信徒建立关系。与神的关系坚固，与信徒的关系也会坚固，但与神的关系脱节，与信徒的交接也会脱节。约翰一书第一章说，我们是与父神并耶稣基督相交的，当你们与我们相交的时候，就与父神和耶稣基督相交了。弟兄姐妹，愿我们殷勤学习圣经的教训，也要常常与信徒交通往来。在交通中，我们分享如何经历主耶稣的同在，我们分享从圣经中得着的亮光，我们分享到教会敬拜神的渴慕，我们分享属灵的诗歌，我们分享祷告蒙应允的安慰，我们分享传福音拯救灵魂的喜乐。今天很多人只做礼拜天的基督徒，平常不与人来往，他不参加祷告会，不参加查经聚会，不参加小组团契。他不参加的根本原因是他不愿意，或者他觉得教会这里不好那里不对，他就议论批评论断。但我发现那些对别人的错误无情抨击的人，正是因为他们身上有同样的弱点。所以要小心，彼此交接是对你的一种考验。从信徒彼此交接可以看出一个人属灵的生命和光景。但基督徒的交接不是一种社交活动，基督徒的交接乃是聚集在一起谈论神。大家知道吗？神非常喜悦我们聚集在一起谈论他。我相信大家有这样的经验，你看到几个人在谈论，突然之间听到他们提到你的名字，你的耳朵会竖起来，你要知道他们在说什么。或者你看到几个陌生人在谈论提及耶稣的名，你会无比兴奋，走过去问你们是基督徒吗？他们说是，你就高兴在主里面与他们彼此劝慰。弟兄姐妹，神喜欢我们聚集在一起谈论他。马拉基书第三章十六节说，敬畏耶和华的人彼此谈论，耶和华侧耳而听，且有纪念册在他面前记录那敬畏耶和华思念他名的人。愿我们每次谈论都令主喜悦。神说，你们在谈论我，在赞美我，在述说我的作为，我喜欢。我喜欢住在你们中间，喜欢与你们来往，喜悦赐福与你们。今天的信息就分享到这里。 Sowing in the morning, sowing seeds of kindness, sowing in the noontide and the dewy eve, waiting for the harvest and the time of reaping, we shall come rejoicing, bringing in the sheaves, bringing in the sheaves, bringing in the sheaves, we shall come rejoicing, bringing in the sheaves, bringing in the sheaves, bringing in the sheaves, we shall come rejoicing, bringing in the sheaves. 'Cause killing green.
rejoicing, bringing in the sheaves, bringing in the sheaves, bringing in the sheaves. We shall come rejoicing, bringing in the sheaves, bringing in the sheaves, bringing in the sheaves. We shall come rejoicing, bringing in the sheaves.